这就是我在日本打工的饭店，我饭口忙的时候排的一幕，和国内饭口一样，忙的时候嗷嗷忙。第一不一样的，可能炒的菜我们可能看不惯。我们店是日式的中华料理，和我们国家做的菜多少有点区别。这边不管什么饭店，95%的中午都走套餐，料都是提前备出来的，过油的过油，过水的过水，炒菜小料汁往里一勾，一勾芡就出勺。这就是在这面赫赫有名的韭菜炒猪肝，配个米饭汤、小菜、杏仁豆腐40元，炸酱面套餐配个炒饭40元。饭店来吃饭的都是日本人，菜可能不适合我们国人的口味吧。见每盘小炒饭都配合一个大拉面吃，这样的主食配主食，他们是最喜欢了。前台就一个人。完了，这菜又堆着了。前厅一个人，关键他还得结账。他们结账还有个毛病，一个个算。这是肉片、野菜、烧豆腐。最近天气热了，他这炸酱面套餐卖的也相当好了。天天中午这炒饭的炒老了，这一盘炒饭40。这是本周的高菜肉末炒鸡蛋，先一小锅的麻婆豆腐也做没了，再来一锅。这是本周的2号，卖的相当好了。不说啥菜，你们能猜出来了不？这个京酱肉丝是不是挺特别？而且是不是还带一点点气人？哎呦我去，这菜一中午走老了。蒜苗鸡蛋炒肉片，又炒了4盘他们的最爱。这铁蛋大中午在人群中穿梭，你看这一屋子人全是吃套餐的，他们干什么都喜欢排队。有人说没有跑单的吗？他们吃完就在那儿一个一个等，解一个走一个，几乎没有跑单的时候。他炖的那个土豆条，豆腐尖类的，完了鸡肉，这菜炖凉了，老长时间没吃了。哎，他放了2根小米辣，辣的齁真好吃。纳豆，哎呀，就是这个味儿。这家炖菜挺好吃。就开始了。这顿饭吃香啊！哦西。